个是什么呢？俄罗斯二月的时候，他们有用过这个叫做日制多管火箭系统，发射了两枚温压弹，直接摧毁了这个卢甘斯克人民共和国的据点。哦，这个据说是真空弹，很可怕来着。这个弹的老祖宗是在越战的时候发展的，叫油气弹。它的原理很简单，是把这个油混了。煤粉啊，什么东西？是靠轰炸机带来？不是不是，它轰炸机带来。但这个炸弹是经过两次引爆。第一次爆了，把这些油气爆成油气，就像瓦斯一样。然后第二次再引爆，再点火的话，这个气体爆炸的效果就特别大。那比那个传统的 TNT 啊，造出来的炸药，它有着那个压力波。压力波再加上它这个燃烧，这个里面的这个油料的燃烧呢，把空气的氧抽光了。所以这个温压弹就恐怖在哪里呢？它第一个爆震波很强，所以摧毁工事啊、摧毁房屋的能力特别强。第二个，它产生高温。第三个呢，就像那个瓦斯爆一样。第三个呢，它会把空气抽干，所以对藏在地下的碉堡、对工事的杀伤力跟造成的战场的那个残酷的那个画面呢、是很震撼的。这个是仅次于核子的。核子弹的一个高效能的一个炸弹，嗯哼，所以这种把它变成战场的战术武器，战术武器懂吗？就是配在高火箭在爆炸破坏的里面，人会当场气化，气化，就温度高到你会气化，直接消失。我不刚刚讲嘛，高震波嘛，把你五脏六腑都给你震碎嘛。一种是让你全身灼伤到严重的地步了。第三个可能还找不到舍利子了，第三个就是空气缺氧，缺氧窒息，窒息。所以这个东西是战场上讲起来是比较残酷的一种战争武器了，是温压弹。其实美国、俄国都有啊。对。那第三个，他现在这个观念呢，他用发展那个快艇啊，我们叫做飞潜快。早年我们国军也想搞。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意思啊，就是用吨位很轻的快艇。带了四发这种飞弹，这种飞弹里面，哎，蚊子飞弹，这种飞弹呢，就是说这个小船呢，在大船的这个雷达上不容易发现，它小嘛，对，吨位少，速度快，就是我们当年讲的飞潜快，就是这个玩意嘛。这个玩意，中共解放军海军没有壮大以前，也是用快艇，快艇是拿以小制大的一个手段。科马跟欧萨，哎，对，所以。现在俄罗斯又回头搞这个，因为俄罗斯的万吨级的船不多了、美国号称都是之前又被打伯克级的这个航空母舰的，他就拿这个东西对付你，说射程也远，而且我自己的目标也小。我跟你讲，俄国人设计武器有一个概念啊，你注意看，你把美国的坦克跟俄国坦克这样一比啊，俄国的坦克比较瘦、比较小、比较低、比较矮。早年他的坦克还只能用塔吉克人去开，身高不高150，瘦瘦小小钻进去，里面装满弹药。他把体积做小有什么好处呢？敌人打我，我目标小啊。美国人要讲究舒服啊，我开过他们的 M1 坦克，里面很宽，空间很大，还有卧室的这个座椅。我还有咖啡机不是？不，他还有冷气。对。那俄国坦克不是这样，他的武器设计啊，都是。我宁可被你打掉，我不会像美国军舰里面做了很多隔密舱。俄国的军舰里面隔密舱不多的，就是建军思想的路线不一样。我宁可多造十艘，你打掉我八艘，我还有两艘盖你。美国说我这一艘啊，希望永远不被打沉，是吧？你像二战中途岛海战，那个大黄蜂号、约克号还可以拖回去修好了又来啊。对，所以武器设计的它有它的思考的了。所以现在俄国又回到。搞蚊子飞弹，搞快艇，因为大船我比不过你美国吧？对啊，容易被发现。美国动不动都是万吨级的，这航母都十万吨级的，对不对？我就以小制大，以快制慢，他是搞这个观念。
哦，所以是这样子的。好，讲完了战场，我们来看一下还有金融上啊，美国是不是也是全世界的杀手呢？首先，我们先欢迎我们的粉丝宝宝们，你是刚加入我们前进战略高地吗？你帮我们按赞了吗？欢迎大家完全免费跳出聊天室，给我们一个赞，大大的支持。我们全球大视野频道，您订阅了吗？一样是免费的，看到订阅呢，毫不犹豫把它按下去好吗？我们今年想要冲破百万，谢谢你成我们最强应援。另外还有一个好消息呢，就是我们中天新闻24小时的直播已经成功的回到了中天电视的主频道了，再次建立了一个新的直播链接，欢迎我们的好朋友们一起回到主频。但是呢，本来数十万那个赞一夕之间就没有了，欢迎我们的粉丝呢，如果您也喜欢我们的频道，你也喜欢我们的节目，给我们支持的话，帮我们按赞应援好吗？谢谢大家，欢迎大家帮我们把新连结分享出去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继续来看，到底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蔡委员，你看哦，现在美国啊做了很多事情哦，要来围堵封锁中国，但是呢，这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呢？美国认证中国超英赶美，美国众议院开了一场会议，然后就赞成了，而且是全票通过哦。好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不是发展中国家的法案，好，所以它现在是发达国家，或者是高收入、中高收入或发达国家，但是呢？这个前提啊，当然是表示啊，中国现在的确啊经济受到了肯定，但是呢就不再给予中国发展中国家的一些特殊待遇了。那这个民主党的议员就说，中国现在就是世界第二大经济体，占全球经济总量18.6%，规模仅次于美国，所以被视为发展国家，美国被视为发达国家，中国也应该如此。的确哦，那表示中国的这个地位上升了。但是如果中国不是发展中国家，会有三大问题，但是这些问题会成为中国问题吗？更高的贸易壁垒跟关税，丧失在 WTO 的组织当中可能有些特殊的待遇啦，低关税等等，没有办法获得国际金融机构的低息贷款。蔡委员您怎么看呢？我觉得这个是无聊的人就会有一些无聊的动作。第一个哈，美国国会通过了就等于是 WTO 通过的吗？第一个问题，你美国说不给中国这些发展中国家，我跟大家报告哈，就是发展中国家在关税上跟已开发国家关税的一个税率会有差别。那这个一般来讲就是普惠制啊，就是我们以前提过 GSP Generalized System of Preference， 就是说如果是开发中国家可以适用这种普惠关税制度，就比较优惠的啊，便宜的啊。可是问题，美国是对中国已经不断的关税壁垒，不断的用惩罚性关税，已经加了一大堆啦。结果呢，没什么用啊。哦，刚才我们谈到贸易还是很大啊。所以啊，你美国加这个东西，你的课的惩罚性关税已经超过已开发国家好远好远的。你现在说你不适用开发中国家的低税率，不是很好笑吗？那他要呼吁谁？呼吁 WTO 的标准很清楚啊，你大概人均 GDP 20,000块以下的，就是所谓开发中国家。那中国现在是大概是15,000到13,000人均 GDP， 这总量很大，因为人口多嘛。那可是人均 GDP 还相对还是要低一点。